这是我家孩子最爱吃的素菜，一周吃八次都不腻。水开下西兰花，煮水一分钟捞出备用，碗中放葱蒜、生抽、香油，少许盐，一勺淀粉，加水搅匀备用。锅中油热下，加入滑熟，加入西兰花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